这只可爱的土拨鼠正在干饭，突然一辆跑车向它疾驰而来，危险即将降临，松鼠却吃得更欢快了。森林开发商熊大丝毫没有减速的打算，他要把土拨鼠压成薯饼。然而嗖的一下，跑车擦身而过，鼠鼠被吓得哑巴呆住了，叫声传到了浣熊的耳朵里，他们似乎在密谋什么大事，但熊大却毫不在意。 Give a hoot, don't pollute. 说到兴头上，还随手把雪茄扔到路边，雪茄落在枯叶上，缓缓冒起白烟，一场森林大火即将燃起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游隼一个俯冲，抓起雪茄扔到匆匆赶来的浣熊面前。浣熊看着雪茄，心里那个气呀，这缺德货把土拨鼠吓哭不说，竟然还乱扔烟头放火烧山，是可忍孰不可忍。他示意观测员雕雕马上找到熊大位置，雕雕很快便锁定了目标，请求下一步指示。浣熊下达指令，启动物理超度计划，马上执行。雕雕立马回身启动机关，